试试动我女人的代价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为什么约在这儿？这里人少，你也不想在北拍了。说吧，什么条件200万，不过分吧？只要你给我200万，我就不会把你的照片发出去。你可以继续做你的尹夫人，也不会给尹思成惹来麻烦。喂，尹思成，你快点去救顾西西吧，西西可能出事儿了，我车抛锚了。所以说，你昨天把我约到那里，还特意照了照片，就是为了想要找我勒索200万。不然呢？你不会真的自作多情的以为我还对你余情未了吧？是你自作多情。你不答应，顾西西，你是想让我把照片发出去吗？随便你啊，想发就去发呀。我先走了。包里放了什么？你还给我！录音了。没有。顾西西，你把录音笔给我。顾西西，最后一次机会，录音笔给不给？试试动我女人的代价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快给我上哪？怎么舍得让一瞬间就此坠落？路蜿蜒曲折，当光芒闪烁，因为爱情给你全世界。你没事吧？吓死我了！幸好思成就在附近。来，走。将规则打破。带那个人去警局。因为我们相爱需要彼此的光和热，紧紧守护着，一切交给我，化为满天星河，在我的夜空永不坠落。